家冰淇淋真不错。六哥，长针眼了。就1包烟，他们这么高兴？这里烟草税高，烟贵，国内10几块1包的烟，这里要卖60多。他们没有固定收入，很少会买。那再给他们买2包，我掏钱。站着。今天怎么回事？我在飞机上的时候就想起你了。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认识的地方。这次我要拿冠军。见面就这样2个多月没见了，要是还是不想这样，你就该考虑是不是该换个男朋友了。对了，给你看个东西。有指针啊？什么呀 ？fruit。小水果，小果实，小果，都是你。找我干什么？怎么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，有人领养。有吗？有。你刚进门就抱了我一下，然后我就松开了。哎呀，我感冒了，感冒还没好，传染你。
没关系。哎，等一下，先看礼物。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我提前给你买好的，顺便带过来了，剩的再给你寄。先看我的。不，先看我的。那我也怕呢，我还怕你名气越来越大了，被别人拐走了。说了感冒还轻。外卖，我点了吃的，我去拿吧。哎，你别动，我去取。哎，你别动，你躺一会儿休息一会儿，我去拿。听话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好了，拿着路上用。要是不够的话，飞机上还有。我没那么多眼泪。现在上去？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笑，为什么晶体戴？饭桌戴更漂亮。啊。我擅长打薄桥步。Wait。林瑶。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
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拜拜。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。你过去。你笑什么？怎么生的呀？这么好看？花言巧语。老实交代，过去是不是很多人追你？我哥在我们学校有好多徒弟，初中就放坏了，不让人追我，所以在学校敢跟我说话的男生都少。看来以后要好好感谢一下孟小多了。但是有一次，只有一次，莫名其妙的被训。我们班呢有一个留级生在校服后面写我的名字，我根本就不知道，就被老师叫去办公室，非得说我早恋要叫家长。我哥去了，我哥看着我们班大合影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人，我妹没什么好眼光，只喜欢长得帅的。还好我长得还可以，不然真没有把我追到你。真自恋。你知道吗？我是七中的。你是七中的？嗯。那离我们学校只有5分钟，走路就可以到。你再讲点，我想听。想听什么？你的过去啊。我早说过了。我的过去，你有什么想知道的，你可以随时问。